四月一日星期一 ，A 股的收评放量中阳线呐，四月份实现了开门红啊。那么这个位置上，假如说你要是没有仓位的，是追涨呢，还是等低吸呢？那么有人把呢今天的上涨归结为什么 PMI 重新回到了扩仓的区间啊？我认为这不是主要因素。虽然呢，我们说资本市场呢对经济是有一定的反应，但是不是说马上的啊？因为今天你看涨的品种实际它是有轮动的，因为早盘的时候以什么以传统的行业为主，下午的时候呢以一些题材股的为主，下午这地方上涨题材起来了，那么创业板今天是涨的最多，为什么呢？因为早盘是新能源等等在上涨，像光伏等等在上涨，下午呢游戏等都这些东西还有电子设备方向在涨，所以说它在轮动起来了。那么作为这个位置上看呢，这个位置本身就是一个它是一个比较纠结的位置啊。因为什么呢？因为你看我们看一看啊，因为这个日线啊它是在长期的这个压力线下，也就是这个是去年的降印花税那次那个低点在3079附近，然后呢出了一个，你看跌破这时候出了一个降印花税那个消息，然后呢做了一个横盘之后的下跌，下跌之后呢下来然后又击打了一次，然后呢前两天又击打了一次3090，然后今天呢又攻击到这几，所以说这地方是一个比较关键的位置啊。今天的成交量呢应该说还行，两市加在一起呢接近10000亿，差一点点突破10000亿。上证指数这不是放量的吗？是不是站到了20均量线的上方啊。另外今天还有没有北上是暂停的呢？如果北上不暂停呢，今天肯定是破万亿了，所以说这属于放量上涨，尤其是创业板涨了那么多，涨了3000多点，科创板也有一定稳住的迹象。那么这个地方到底是怎么判断，是在这对直接创新高还是怎么走，我们来判断判断这个事情。另外呢我们把这个小散我们的个体交易者的这个策略呢我们再给探讨探讨。应该说呢今天早盘的时候呢，早盘的时候实际上涨的质量不太高的，主要是一些偏权重的东西在涨。因为啊早盘的时候上涨超过 5% 的只有100多只。100多只那肯定是不行，那我们就不会考虑采取什么大动作。但到下午的大盘到午后呢接近于400只了。这个数量就可以了啊。另外有4000多只股票才上涨，下跌的就有几百只。另外内资还是罕见的流入的，流入的也不少，流入了接近70亿。内资是一般很少流入的，说明这个位置呢确实有资金在买啊。那么攻击到这么样一个关键方向，我们从几个方向上呢去看啊。那么一般情况下呢，就是说每个月的首个交易日收涨，那么全月收涨。我们借这个吉言吧，我们希望四月份能收个阳线，但你不能说光讲迷信，这不对啊。我们一看看上证指数啊，上证指数月线上看呢，上个月呢是收小阳线的，那么本月呢，大家记住啊，实际呢上证指数这边呢，大家伙比较多，他们的业绩相对是稳定的啊，这样来讲呢，我判断不会有太大的变化啊。四月收阳的概率还是偏大的，如果这个地方是行情的话，一般通常是涨3个月，通常是涨3个月，所以说上证指数月线收阳的概率还是蛮大的。另外从周线上看，大家看注意看周线啊，周线上看呢两周大涨之后盘整了几周直接向上突，那么也就是这个地方啊直接冲破3100点的概率高不高？现在看呢确实有这种可能，为什么呢？虽然这地方调整是从这到这位置的调整的时间偏短不够啊，你看1234567也就最多也就7天，这个数字不够啊。我判断上冲之后这个点，大家记住啊，就是这个我们说这个3079-3080这附近，这次是一次，这是第二次，今天是第三次，这第三次攻破的概率不大啊。为什么说不大啊？大家看从小周期上你看啊，看15分钟图，实际后边这个攻击力度你看就不是那么太强了，上证指数不那么太强，是不是的？那么尾盘的转强主要是创业板转强把上证指数也给带起来，上证指数并没有太扩大涨幅。你比如说我们说中字头这个方向，中字头呢石油今天是跌的，那么这个大基建这块呢冲也没冲动，然后尾盘还有所回落。另外上证50这块并没有收在全天的高点上，它是偏向下的，
还有沪深300还比上证50强一点。从这个道理上讲，权重并没有太跟。另外，虽然这个证券尾盘有所动作，但是它今天这个量不太好，所以说它这个地方应该有一个整固这么个过程。另外，银行今天也是，银行跟保险也是有对市场有一定贡献的，但是银行好像这个地方也有一定的变数，好像是整理的也有点不太充分。从综合角度判断吧，还有这个 K 线走势看啊，那么这地方大概率啊，假如说我们这不是15分钟图吗啊，15分钟头肩底形态之后，这个离开段确实够猛，确实够猛，这样的回踩呢是十分正常。但你要看呢，你看这段时间的整理跟这段时间基本不相同，所以说我们判断呢，可能是这段假如说是四浪整理的话，跟这段类似，咱在这里再盘吧盘吧，震荡震荡，整固整固，然后呢再选择向上突破，这样是良性的走势。如果在这里直接就上去，那你看今天的白酒也没有扩大涨幅，对吧？那除非是券商直接发力，券商从这个成交量直接发力的概率不大，所以说我判断上证指数呢，在这个地方要整理整理之后再寻求向上突破。那么防守点设在哪里？这里面就很清晰的，这个缺口附近呢是在3049点。我判断呢，如果指数运行在3040的上方，都应该理解为一种良性的调整，所以说3040的上方短线不看空，维持这个观点就可以了啊。其他的方向呢我们不过多的说，因为呢上创业板指数调整之后的第一次上涨，这是不是也需要一个整固？另外科创板还在低位呢，那么今天这个动作呢也需要一个盘整。总而言之，我们得出的结论是整理整理之后再上攻比较好。那么仓位呢，我们散户的策略是什么呢？我认为五六成仓位是都是可以的，是不错的选择。另外假如说你这个地方的，我估计没有仓位特别轻的吧，如果你特别轻的，那你在这个整理的过程当中呢，有那些后启动的板块，你看有很多东西都没动呢，找位置不太高的择机也得考虑加一加，仓位太轻了不主张这个地方啊，但是短线可能要有整固的这么个动作，注意一些节奏上的把握就可以了。大周期上是坚定看多的，无论说这地方初步实现整固，无论这地方出现什么样的调整，大家记住后面创新高的概率还是极大的。关键就是说我们不说了，关键是现在创还是过几天再创，我们暂时按照现在创这么去考虑，然后呢我们去这样应对，这么六层仓或者是半仓以上这也可以啊，这完全创新高之后我们就根据它的上涨的力度然后再说，如果出现整固呢那就更好，我们就耐心等几天再等它创新高就可以了啊。具体的明天的10:20继续来我的直播间，我们一起来看盘，谢谢大家。